这边呢把它输入9，就变90%，对不对？按一个打勾，记得要先打勾，把这个呢再移到应该放的位置。那该放哪里呢？其实你可以比对一下完成的档案，好，差不多位置就可以哈，差不多位置，往下一点点。那原则上你就只要以这个图层，以这个当成是基准，好。那另外还有一个部分就是说，有的时候奇怪你怎么移哈，它都没有办法，它都有点好像 KK 的。其实这个地方教过一个快速键，就是说你按下 Ctrl 就可以微调， Ctrl 按住之后才可以微调哦。如果你没有按住 Ctrl 键的话，它会跳的比较多一点，好，所以这一点要特别注意。好，假设吉祥物做好之后，大概的位置做好之后的话，接下来我们就要再处理什么呢？处理这个送春，它要做出来就像什么呢？前面是白的，后面是黑的，有没有？而且呢，它会有一个好像阴影的这个效果。那怎么做哦？首先呢，它叫我们这个地方图层啊，图层一的地方，我们按右键把它复制一个图层。那这个图层的话呢，我们就叫做送春哦 ，dash 白。送春 dash 啊，就减了白。好，直接复制在同一个地方就好。那底下这个叫做送春啊，黑啊 ，dash 黑。好，那可是它现在是不是白的呢？不是，我们要把它怎么样变成白的呢？有一个比较简单的方法，其实你也可以用什么呢？魔术棒工具了，把它选起来就再填白色也可以。那这边有个简单的方法就是什么？选取像素。选取像素，按右键有个选取像素，有没有？你就选取像素哦，之后呢就可以直接在编辑里面有个填，这个地方有个编辑填满，那填满什么颜色呢？填满白色，按确定。